赞助是美貌开始的地方。这里有凹进去一点点地方，这里是赞助。谢谢。看完这个视频的内容，那后面的话针灸培训班有关的内容，所以不需要的人的话不用继续看，可以关掉。现在疫情的问题越来越大，看起来不容易结束的感觉。以前的话想学习针灸的话，一定要来韩国，然后一对一的学习，所以有点麻烦。但现在呢，不是麻烦的问题，不可能，对吗？疫情的问题发生以后，不可能来韩国，然后学习针灸。那现在呢，所以我考虑考虑以后，开始学习视频会议 APP 来可以学习的。最近的话 ，Zoom APP 比较好用，可能很多人熟悉这个 APP 吧。所以以后如果想学习针灸的话，可以通过这个 APP 来学习。所以，如果你们想学习针灸的话，联系这个下面的微信，仔细的内容的话，一起谈一谈吧。谢谢。